少年，今天给大家讲两个恐怖故事，关于父母的恐怖故事。有一对双胞胎姐妹，长得非常漂亮，但是她们的命运却是截然不同。因为妹妹小诗会说话，让妈妈非常的喜爱，但是姐姐杨子却让妈妈厌恶无比。在餐桌上，永远只有妈妈和小诗，而杨子只能在地上，如同哈巴狗一样吃着他们吃剩的食物。时间久了，小诗对自己的姐姐也丝毫没有一点尊重，平日邋里邋遢的杨子在学校也非常不受待见。总而言之，杨子的生活是非常的糟糕。有一天，杨子看到了路边一张寻狗启事，恰巧的是这狗还真被杨子给意外的找到了。他将狗狗给送了回去，而狗狗的主人是一位大姐。因为这条狗对大姐异常的重要，所以她热情的邀请杨子进来吃饭，而大姐的温柔让杨子非常享受，从来没有人对她这么温柔过。但是她的行为举止却让大姐感觉非常奇怪，为什么杨子身上散发出来的都是懦弱的感觉。在一番交谈后，大姐终于知道了事情的前因后果。于是大姐非常郑重地告诉杨子，我们是人，我们的命运是可以在自己手上掌控。接下去，大姐将杨子当成自己亲生女儿一样看待，给她梳头，请她吃好吃的，并将家里的钥匙交给了杨子。可长时间的懦弱让人一时间坚强，杨子的生活虽说有了大姐的照顾，可依旧是乱糟糟的。有一天，妈妈将大姐送给杨子的书给没收了，平常杨子绝对不肯进来母亲的房间，可这一次他却溜了进来。因为大姐家的钥匙被藏到了被没收的书里面，可钥匙才刚拿到，小诗也进来母亲的房间。怕被发现的杨子躲在了床下，小诗在拿母亲的 CD 时无意将花瓶的水弄到了电脑上，可她一点都不惊慌，因为还有杨子可以替她背锅。不久后，杨子再来大姐家时，家里只剩下一条狗了，因为大姐竟然中风而离世了。得知这消息的杨子悲痛欲绝，因为这世上唯一对自己好的人也不在了。他突然想起大姐曾经对他说的话，命运掌握在自己手里。于是杨子找到了小诗，说妈妈已经知道电脑是小诗弄坏的，为了小诗不会被妈妈打骂，自己可以跟小诗互换下身份替他挨打。为了不被妈妈责骂，小诗很开心地答应了。但是当小诗上楼没多久，就被妈妈给扔到了楼下。虽然早已料到母亲非常讨厌自己，但没想到母亲竟然这么讨厌自己。在与母亲伪造小诗的遗书时，杨子用小诗的身份对妈妈说，杨子是非常喜欢母亲你的。听闻这话的母亲貌似明白了什么，可最后杨子离开了这个家，带着大姐家的狗开始独自闯荡。故事结束。第二个故事，光莹最近觉得父母非常奇怪，因为两人竟然看不到对方的存在。父亲带着光莹出门时直接关灯，完全无视了母亲还在看书。之后父母告诉光莹，母亲已经出了车祸去世了，但是母亲也告诉光莹，你父亲出车祸死掉了。自己明明可以看到两人的存在，于是接下去的生活，光莹竟然成了父母的传递员，他们想说什么都得经过光莹来向对方说。但是没聊多久，两人的火气就都会上来，日子一直就是这样过，永远都是光莹替父母传话。但是传没多久，父母总要吵起来，而这些脏话以及情绪都需要靠光莹来表达。时间久了，光莹受不了这样的生活，她遮住了自己的眼睛，之后竟然真的再也看不见自己的父亲。在医院里，一家三口都在，而医生也能看见父母两人，其实父母都还健在，只是当时他们在车上发生了争吵，从此两人进行了冷战，而光莹的情况连医生也无法做出解答。父亲就这样永远的在光莹的世界里消失。但随着时间久了，父母两人的关系也渐渐的缓和，当他们两人互相微笑时，光莹也笑了。其实光莹应该是能看见父亲，只是他为了让父母自责而故意看不见父亲吧。两个小故事分别源于继续活下去的五个故事，可在这五个故事里，感觉更加贴近生活的就是小诗和杨子以及 SoFi。 而这恐怖故事指的就是人性的恐怖，父母的为人对下一代有极其严重的影响，可以说一个人未来是好是坏，父母的影响占了一半。不管我们多大，看到自己的父母吵架时，内心的痛并不比他们两人小，一个家庭和睦的氛围比荣华富贵来得更加重要。更多精彩视频请关注少年看电影，那咱们下期再见。